客委会成立第1年那在这1年当中，我们要展现的是什么呢？就是在台南有11万的客家人，但是我们知道，有这么多客家人，但他们在哪里啊？他们在做什么？所以我们透过今天的这个展览展示，把过去我们做的采访跟记录给一并的展览出来。他们是客家人。也是台南人，因为他们的第2代、第3代都在台南落脚生根，所以很值得大家透过他们的生命故事来看这一段台南客家的历史。我最感动就是因为我们在台南的话，客家人实际上很少数。如果碰到客家人那种，他会跟你讲客家话，就很亲切，就很想说。再认识更多的客家人，有个机缘的话，我刚好碰到客委会，我觉得需要这种活动多办一些，让它集结起来，分享各位的那个士农工商，感受，我觉得很棒。掌握市政3分钟，台南进步向前冲。欢迎收看市政3分钟。台南客家人口约有11万余人。虽没有明确的客家乡镇区，但作为文化古都，推动少数族群文化的生根行动也是重要的施政方向。因此，在去年新成立客家事务委员会，期许从语言教学到各式活动的举办，让客家文化在台南可以持续进展。来听听韦哲市长怎么说吧。对于客家府城元年的一个行动来我们客委会来举办这个客家的一些展览。那尤其我们台南不是没有客家人，只是散居在各地。我想台南市客委会成立之后呢，我们会积极的找到跟中央跟基层的一个连结，做一个最好的一个沟通平台，让我们客家这一代的客家人、上一代的客家人以及下一代的客家人都能够在我们的历史中能够找到他们自己的定位，也找到他们自己的归属跟认同。尤其重要的是在语言文化方面，尤其像今天的一些客家的展览，我们都希望说很多不管在学校或是客家人的团体，都能够带他们的下一代小朋友或者是学生们来看一看一些客家文物以及客家的风俗习惯，来找到自己的一个归属。我想这个部分是这个展览的目的。我们在台南的客家乡亲将近有11万多人，那这11万多人能够在语言、在风俗、在习惯、在文化上的一个认同跟深化，这是我们努力工作的目标。你好，是各位欢迎收看1月3号中嘉台南地方新闻。台南市会甲市府对去年圣诞推出平安祈福灯会，一直到元旦假期结束，总共10天，人气是强强滚。联合暗时的闭幕，包括议长郭新良、李美丹、田辉等各界贵宾拢出席参加。现场汤市长郑文灿嘛应邀出席，相当肯定议会灯会创举。由台南市议会甲市政府共同主办的平安祈福灯会，伫个顶个月24号。邀请总统蔡英文亲自点灯，对平安夜开始，一直陪伴市民乡亲，到元旦的连续假期结束，10天的灯会甲暗会活动，吸引真侪民众到场参观。10天一下子就过去了。今仔日不但是灯会最后一天，也是元旦放假的最后一天。今天过后，我们要收起放假的心情，全力迎接2022年。2021年呢，已经过去，是坎坷也好，顺利也好，都已经圆满结束。2022年，让我们的人生再次起航，希望好的未来，坏的去，健康来，病痛走。伫遮非常感谢着大家共同努力，希望大家当继续打拼，请大家继续支持，叫阮看阮做伙行，大步行，向前行。打造进步快乐的大台南，多谢大家。小小台湾灯会非常有意义，这代表咱台湾的文化，代表台湾味，而且议长非常用心
因为只要咱灯会哈，不论是我们台湾灯会，很多人都没办法到现场去看。尤其这一次新竹灯会，大家都知道疫情，所以小规模举办。但是议长觉得可惜，所以第一时间全部去新竹，把所有非常有特色，而且主灯都把它借回来吼。所以咱是不是甲咱台南市议会郭新荣议长，甲咱所有议员甲拍拍一下，我们今天才有这么好的一些展览吼。所以我相信这是用心，真的是用心。没有用心，我们没有办法看到整个台南市议会的改变。在1月2號的閉幕式，包括議長郭信良、立委陳廷輝以及多位的議員嘛攏到場出席。現場還有一位神秘貴賓，桃園市長鄭文燦嘛現身議會廣場，肯定台南市議會連續3檔舉辦燈會用心甲創意。今天真的開眼界，市議會把大門打開，佈置了這麼美好的燈會。我剛才請教郭信良議長，我說這燈我跟他有印象，他說這個屏東的台灣燈會那一盞在那邊，是新竹的台灣燈會也在這邊，還有台中的台灣燈會，3大燈會選好的燈在台南市議會重現。我剛剛又看了說，這個椰子樹那變了聖誕樹，是真的很有巧思，這個讓議會更親近。也讓議會幫忙台南點綴夜景跟夜間的觀光。也謝謝議會在全國各地這個把議會開放，這真的是一個創舉能夠辦新春燈會更是一個創舉。在燈會閉幕式，除了樂團的演唱，另外還有摸彩加高空煙火的助陣，現場嘛頒獎表揚花藝競賽得獎名單。議長郭信良表示，雖然燈會結束，不過在議會外觀亮化以後，在每天暗時的7點到9點，還有鐳射燈光的水舞秀，歡迎市民隨時攏會用前來參觀。台南新聞綜合報道。先一檔頭一天上班日，其中一透早就前往東山南102線的參尾橋主持改建動土典禮，以及北河172線18米道路的托管工程，這兩項攏是溪北的重大建設，為了幫助排水，嘛是安全舒適的交通建設，地方攏相當期待。這條位於南102線頂的參尾橋，就是連接柳營、新營甲東山的重要道路。這擺市府依照排水治理計劃，投入5900萬來辦理改建，改善橋梁長度不足，影響排水的問題。其中為特3號主持動土典禮，動力相當熱烈。這台工程在今年12月底會當如期如期完工，把提供地方安全舒適交通環境。第1產開工順利，第2產送土平安，第3產一切圓和吉祥。那為什麼要增加這個橋的這個長度？因為你要把它拉高，拉高的話，那自然就需要引道比較長，那才能夠坡度不會太高哈。所以說這樣子的話，可以讓我們通水斷面可以增加，那這個橋的寬度也增加。那這樣子的話，這個對於如果下大雨哈落大雨的時候，那個水被套較好套哈。所以原來的田尾橋也過去也曾經發生過哈，它的落大雨的時候，橋就比較不利於通行。那經過這樣的一個改造，我想說對於民眾的交通會有比較好的幫助。外界攏講市長是欠底，不過市長強調，這省經費就是要大力推動公共建設，並且提高效率。所以參尾橋改建費率攏是持預算，未來將改建成12公尺寬、67公尺長，互通水斷面增加，但唔驚未來好大雨。幹部閣指出，真正因為物料大起，加上欠工，工程流標真濟擺。不過市府評估改建的重要性，重新檢討對家預算，才總算決標。今日新聞關注採訪報道。
议会第3届第11次临时会开春第一天召开第一摆听书委员会，就因为111年度台南市总务省农业的成员，所以经过政党协商的共识，确定对5号到14号继续召开。台南市议会第3届第11次临时会听书委员会3号下午，伫议长郭信良的主持，包括听书委员李中琴、蔡玉辉、余伟印、郭宏仪、许佑仁、甲罗坤福拢共同出席。市府方面，则是由副市长戴谦、带领秘书长方进成、甲民政局长蒋玲煌共同出席。会中确定立定表的草案，将对1月5号召开。不过当中因为蔡玉辉建议，依照议事规则，伫开会前5天必须要通知议员，后来经过议事主任的说明，议长表示，因为进前政党协商拢有共识，因此按照议事日程5号来召开。我们所有临时性开的会了吼，我是建议上好是卖了，咱也是照5日来吼。党团协商当初可能无考虑到讲，咱的议事规则所定的5天，所以临时性召开的会议免受5天的限制，这样破坏这个制度以后吼，会没完没了。我还是建议大家是不是要慎思考虑，咱卖有啥物特例哦？无议长的权利当然是会使啦，要不要决定啊？咱正开初3、初5要开，还是要照咱过去的惯例，拢无啥物议长，可是拢照规定。哦，卖有啥物紧急性、临时性的，紧急性是无好啦吼，因为咱会当到时会啊，临时性是刚有需要。如果这个例开落以后，大家拢会讲哦，临时性很重要，我们深入电路很重要，不受程序的限制，那程序委员的设立就这个法定效力就荡然无存。会议是属于紧急性，还是属于临时会？临时性是符合法令的。你刚刚只是念法令而已。对啦，你都哪天我们政党协商就已经大家已经都通过要开临时会了，就不要在这边讲这个，麻烦一下，拜托了哈。本次临时会定于1月5号到1月14号，会期10天，在永华议事厅召开哦。主要是继续审本市110年度台南市总预算及附属单位的预算案。台南市111年度总预算加附属单位的预算，因为还有几个局处还未审完，包括研考、文化、劳工、政风、法制、社会甲民政等一个局处。为了避免人数不足而散会，会中听书委员嘛建议，希望所有议员拢会用个准时来开会。而且发言的时，尽量避免无必要的政治纷争，和预算会用的早日来审完。台南新闻引根采访报道。台南市政府积极推动野鸟保育，对去年12月中陆续伫安南四侧保护区甲树林的鱼温发现8只受伤的乌面腊杯，其中3只发现的时已经死亡，另外5只中毒，马上送动物病院，慢慢恢复健康。路桥选伫几年前来野放，市长委贴嘛呼吁大家拢爱提高保育意识，来对待这群国际珍贵人客。打开。去年伫四草救回来5只乌面腊杯，伫慈爱动物病院细心救治了后，目前已经恢复健康。市府农业局伫去年12月31日，伫四草保护区展开野放的工作，市长黄伟哲嘛特别来到现场，并呼吁市民大众做伙关心乌面腊杯保育工作，让野鸟族群会当更加壮大。哦，先飞起来。因为中毒而被志工抢救出来的 N17 到 N21 5只黑面琵鹭，分别在12月初到12月中被志工发现。那经过抢救之后，兽医的抢救，然后发现是这个肉毒杆菌中毒，然后这个经过志工的悉心照料兽医的悉心照护，终于能够恢复健康。那选择在今天，也就是2021年的最后一天，来这个野放，然后这个让他们能够欢度2022。好，那其实这5只黑面琵鹭，大概有3只是市政府农业局的巡守员所发现，2只是鸟会的志工所发现。那显示
鸟会以及我们的志工朋友们跟我们市政府的巡守员，大家合作无间，对于黑面琵鹭的保护以及栖地的安全都发挥了相当的作用啊，能够让这个黑面琵鹭的栖地更安全，也让黑面琵鹭更愿意将来有更多的族群来台南啊，甚至来台湾这个渡冬。那这样子对于台湾在国际黑面琵鹭的保育的重要性不言可喻。目前为止，大概60%的黑面琵鹭渡冬的黑面琵鹭大概都有来台湾。那我想说，这个族群日益扩大，那表示我们保育工作一方面做得还可以，第二个我们还需要更精进，也希望说能够做得更好。那希望说大家一起针对这个国际非常非常重要的保育类鸟类黑面琵鹭，能够更加重视、更加珍爱它们。为避免乌面腊杯感染肉毒杆菌发生死亡情形，黄伟特呼吁大家，一发现乌面腊杯出现活动的变绿、无倒杯甚至坐在路边、嘴开开、安菌啊软软等情形，请通知农业局，或者是随机路摊抢救，送到慈爱动物病院医治，以缩短就治时间。互乌面腊杯存活率会当相对提悬，请大家做伙为乌面腊杯保育共尽心力。台南新闻张硕伟采访报道。先歇阮一个，马上回来新闻现场。科技愈来愈发达，人工智慧应用嘛慢慢出现在咱日常生活当中。当然，知名火锅连锁店现在嘛推出机器人送餐的服务，嘛因为机器人造型古锥，加上新鲜的消费体验，造成未少话题。冬天气候寒冷，许多人喜欢在这个时候相约吃火锅，温暖心与胃。更有不少人选择来到吃到饱的火锅店。因为各式肉品都有，青菜也是爱吃什么就夹什么，选择很多元，受到许多爱吃美食的消费者欢迎。我们家主打的是当季新鲜的食材，有25种的蔬菜。那我们家是没有任何加工的食品，它是属于纯天然的涮涮锅吃到饱的餐厅。那现在目前现场我们可以看到，其实蛮多客人都在里面享用，都表现出非常满意、非常幸福洋溢的表情。这是我觉得我们店经营最成功的地方。消费者选择来到涮奶业，除了是汤头、肉品、青菜可以假烫害，现在又多了一个原因。就是这台造型可爱又聪明的机器人，不但会自己送餐到消费者桌旁，如果遇到障碍物，还会自己想办法绕路。一推出就造成不少的话题。您好，小叶叶正在送餐，请记我过。这个机器人是好像最近这1-2个月才出来的，然后涮奶业是我第一间遇到这样的机器，我觉得还不错，就是因为它送过来的时候就我们可以自己拿取。然后拿取完再做完成，而且那个机器人的外形也蛮可爱的，就是一只猫的外形，所以我觉得这样很棒。目前还没有看到其他餐厅有这种机器人送餐服务，就是觉得很新颖、很酷，而且它刚才按完成之后出现那个猫猫脸，超可爱的。我们全省的店铺导入这样的一个机器人的部分，除了它是新鲜、新奇、吸睛以外，其实对于我们这样子属于家庭式的聚餐的环境来讲的话，其实有带小朋友的家长，其实他可以很安心的在餐桌上用餐，因为我们家的小叶叶会吸引住小朋友的目光，让他非常能够专心的在餐桌上用餐。好吃的火锅，新奇的送餐服务，现在就等消费者自己来体验。记者张秀维，台南报道。优胜台系统系王成批等7位学生所组成的团队，伫副教授陈正宏的指导，开了当月时间，打造出全台湾第一架人力的潜水艇，预计时速大约9公里。团队表示，因今年中旬将到英国参加国际比赛，而这嘛是台湾甲东亚国家第一支参赛队伍。
这台人力潜水艇的载机是用玻璃纤维制作，长300公分，重量100公斤，做价要8万。上大特色就是增加真侪控制面板，除了好操作，机动性加稳定性嘛大大提升。目前团队已经开始进行迷水的训练加初期的测验。操作顶面，则是一个人进入潜水艇以后，伫舱内用拍的姿势，用脚来打进前。目前模拟的速度换算时速大约9公里。学生们能够运用他们过去所学的造船工程上面的专业知识，来设计制造他们的潜艇。好，那设计的部分，他们过去运用专业知识，初步的估算大概是能够跑到5节左右。也就是差不多时速9公里。学了很多课本的知识，比如说流力、财力、程式设计、机械设计等等，好多。那我们所做的就是把这一些课程精华融合成一件工程的艺术品的操控度好。那这个就是借由副鳍还有垂直尾翼、水平尾翼来体现。我想这个是我们与其他参赛国家的那个队伍最大的不同之处。由生态系统甲航太等跨科技合作的潜水艇，透过专业的知识、行动力来实现，让学生充满成就感。而且国际比赛举办20天来，东亚国家也无队伍参加，所以生态参赛将成为创举，嘛让驾驶加强训练。每个礼拜固定去游泳池。就是游1个半小时，然后游自由式，就是一直游，然后就训练心肺的能力，然后平常也会做一些简单的重训之类的。就是去骑脚踏车，然后会骑比较高强度这样子。对，就是长程、短距离都会骑，然后爬坡的什么的也都会去做训练。生态表示，这款造船工程对着台湾推动潜水艇国造甲人才培育都有真大帮助，嘛一步一步实现学生的梦想。台南新闻管制采访报道。高雄市消局结合中山大学等单位，在前进区兴邦里的幸福活动，甲长辈恩字贴设计，好时代透过无同色彩代表人生无同的阶段，设计出家己上水的孔雀，都会当动手动脑筋，可以当放松心情，讲出家己的人生故事。将5颜6色的圆形贴纸发挥自己的创意，贴在孔雀开屏的羽毛当中。这是中山大学以及聚合文化艺术基金会配合社会局长青中心，在新邦里的幸福学堂所开办的课程。孔雀开屏的一个作品，它就是呢可以呈现说长辈呢不只训练他的手脚灵活，那同时也透过这个孔雀开屏一个圈圈一个圈圈，代表每一个人在生命的过程里面一些重要的事情，酸甜苦辣，也等于是也把他们的人生做一个记忆，做一个记录。把我们在地企业就是恩赐贴这样子的一个产品的话，发展成就是长辈可以用在手作，然后刺激这个教材的话，其实刚好也就是新邦社区的志工他们开发出来是把我们的东西的话贴成恩赐贴的产品的话，贴成像一个孔雀开屏的一个样子。利用恩赐贴设计手作课程，每一张圆形的贴纸都代表着人生不同阶段的含义。长辈们专注地为孔雀增添鲜艳的羽翼，也代表着这一生过得相当精彩。我们是用每一个阶段是1到10岁，或11到20、20到30，这样一直延续。比如说长辈他是在他已经发生经历过的人生，或者他现在退休以后的生活的人生，他想要用什么来呈现？可以让我们长者动手，又可以动脑，身体更轻松更好，用手去拨它，用脑筋去想它怎么贴，贴起来漂亮，心情就非常的漂亮。学校与企业共同合作，为服务长辈尽一份心力，也为社区据点注入了许多资源。活动的最后，学员也一上台分享自己的作品，借由一幅孔雀 K 屏来讲述自己的人生。未来的目标是希望能够一里一据点。那当然，我们其实对于培力民间单位这一块，我们长青中心真的是投入非常多的一个资源。那从志工的一些招募，还有协助他们上一些关怀访视的技巧，然后再加上课程，我们会有一些母鸡带小鸡的一些师资，
来协助我们据点稳定的一些办理这样的一个服务。透过这样的活动，不仅能够训练长辈手的灵活度，也能借由创作的过程来回忆自己的人生经历。希望这样的课程能够延续到其他社区，让银发族的照顾关怀更加完善。记者林嘉义高雄报道。感谢收看1月3日中嘉台南电视新闻，我是顾文杰，咱再会。